作为当下的年轻人，肯定有为当下的这个处境感到迷茫和困惑。面对失业率居高不下，毕业人数屡创新高，就业形势严峻，很多大学生无奈选择了延迟毕业。而今年的生育率也会因这个艰难的现状变得难以想象。今天，我们就来深入的聊一聊当下年轻人所面临的这些现实问题。前几天我看到了一则新闻，讲的是年轻人的失业率又上升了，达到了惊人的21.3%。上半年全国城镇调查失业率平均值是5.3%。统计局说，后面几个月失业率可能会下降，可到底能下降多少呢？现在刚大学毕业的年轻人啊，真的是太苦了。没赶上一个好时代，毕业人数屡创新高，就业形势却不容乐观。很多大学生甚至主动延迟毕业，就为了保留一个应届生的身份。就目前这种就业情况，今年的生育率恐怕也不容乐观。自媒体平台上发布了很多关于生育的文章，说来说去，无非都是社会原因，导致年轻人对未来感到悲观。目前年轻人唯一可以斩断这种悲观情绪的做法，就是不让下一代延续自己的悲观。听起来确实有点悲壮。最近又有朋友跟我聊起了这个话题。我本身并不是特别看好目前的这个样的大环境，没想到他倒是挺冷静。他认为现在的年轻人还没到完全悲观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社会越来越卷是事实。可你说大部分人都躺平混吃等死，好像又有点矛盾。最终他得出了一个结论，是年轻人之所以拒绝生育，是因为他们还想拥有搏一搏的机会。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中国人骨子里还是会把人分成3、6、9等的。活着就是为了做人上人，而读书算是个比较好的捷径。这种思想是根深蒂固的，不会因为经济衰退就消失了。年轻人嘴上说躺平，实际上心里可能想的是乱世出枭雄，没准自己就是那个枭雄呢。所以要努力的卷，狠狠的卷，毕竟胜者为王嘛。可问题是怎么卷呢？现在原生家庭的概念呢很火，很多人把自己的不幸归结到家庭因素上，是因为家庭的不幸导致自己的发展受限，家庭环境没法选择嘛。无论你有多排斥，父母血亲会跟我们绑定一辈子。如果自己投胎到一个好家庭中，不说税务天朝那种三代传承的，就算遇到问题，父母能帮上一把，日子也会轻松很多。可很多家庭不但帮不了，还可能成为累赘。这时候你有了原生家庭的束缚，起点就比人家落后了一大截，想继续卷，就得付出更多时间和精力。虽然原生家庭无法控制，但自己成立的小家却是可以控制的。所以年轻人对婚姻、房子、生育本质上都看成了负重。当有了这些，就不再是为自己出人头地而卷，而是为了家庭、孩子和负债在卷。看看那些贷款几百万买了大房子却突然失业的高收入人群，如果不结婚不买房，会这么惨吗？秉着一人吃饱全家不饿的想法，当代年轻人不婚不育反而成了积极进取的象征。就像网上说的，女人或男人只会影响我奔跑的速度。放下这些负重，我们才有资格去搏一搏。那什么叫搏一搏呢？举个例子，你有1%的机会拿400万，或者100%的机会拿20万，你会选哪一个？
最正确最理性的选择是1%的机会拿400万，因为1%乘以400等于4万，比100%拿20000翻了1倍啊。把这道题具象化呢，就是创业和打工怎么选，大部分人都会选20000，倒不是他不懂这个道理，而是至少这个20000可以保底呀，因为要养老婆孩子房子车子，搞了1%的可能万一搞不到了，这个月可能就吃土了，房贷可能违约，孩子奶粉供不上。所以理性上正确的答案不代表现实中生活中的选择，哪怕1%的机会拿4000万，都有人毫不犹豫的选固定的20000。那对于一无所有的人来说，吃脚的不怕穿鞋的没富的为啥不搏一搏呢？可回过头想想，如果有房贷有孩子，还会选择搏一搏吗？这种情况不太可能，肯定会立马找一份糊口的工作先稳定下来啊。因此很多有才华的人变得庸庸碌碌，不是能力不行，而是枷锁太重，最后为了他人而活着，重复了父母的人生，而自己早在结婚买房的那一刻死去了。当然我并不是教唆大家不要结婚，不要买房，不要生育，而是希望大家理性的想清楚自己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究竟有没有做枭雄的能力。如果有，那就不要英年早婚，没有负担的人生可能真的可以改变自己。作为年轻人，真的要好好思考一下自己的未来，做出适合自己的选择。朋友们，生活的道路或许充满挑战，但每一个选择都可能开启新的篇章。我会持续和大家分享更多关于成长、奋斗与抉择的话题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有触动到你，或者能让你产生一些思考，那就请关注我吧。希望大家在这个复杂的世界中，寻找到属于自己的方向，向上成长，共同进步。谢谢大家。